在二零一四至一五赛季，巴塞罗那足球俱乐部迎来了其辉煌的“梦四王朝”时代。该赛季，他们成功夺得了西甲联赛、国王杯和欧洲冠军联赛三大冠军，创造了一段令人难以忘怀的历史。这一成就的主要功臣是由梅西、苏亚雷斯和内马尔组成的“梦幻三叉戟 ”（MSN）。他们的出色表现不仅让巴萨在西甲赛场上提前一轮锁定冠军，更是在对抗皇马的 BBC 组合时逐渐占据上风。 缔造了属于他们的红蓝传奇。南美三巨头在那个赛季共打进了惊人的一百一十六粒进球，其中西甲联赛贡献了八十球，广杯十一球，欧冠二十五球，展现了令人震撼的火力，成为欧洲联赛中最受瞩目的组合。 他们的出色表现不仅只体现在进球数上，每九十分钟他们能够攻入二点四球，并送出一点二次助攻，创造六点二次进攻机会，展现了他们在场上的统治力。尽管巴萨在那个赛季经历了哈维的离别、伊涅斯塔年龄的增长和普约尔的退役，中场控制力似乎有所减弱，但这并未阻止巴萨梦四王朝的重建与崛起。梅西、内马尔和苏亚雷斯的强强联手。 加之伊涅斯塔、布斯克茨、皮克、拉基利奇、马斯切拉诺、阿尔维斯和阿尔巴等球星的共同努力，使得巴萨在那个赛季展现了恐怖的统治力，不仅夺得了三冠王，更是在欧洲赛场上展现了无与伦比的实力，击败了一系列欧洲顶级强队。梅西在那个赛季的表现尤其令人瞩目，打入五十六粒进球，并贡献了二十六次助攻，成为球队不可替代的灵魂人物。 这一表现不仅让他在2015年再次赢得了金球奖，还宣告了他职业生涯的第二段黄金时代的到来。内马尔这位巴西天才，以其华丽的技巧和快速的进攻节奏，为球队的进攻增添了更多的变化和可能性。他在场上的表现既有个人英雄主义，也有团队合作的典范。苏亚雷斯的加盟也是巴萨的一大亮点。 尽管他在二零一四年世界杯上因咬人事件成为争议焦点，但他在禁赛结束后迅速融入球队，为巴萨贡献了二十四粒进球和二十次助攻，展现了他作为前锋的非凡能力。二零一四至一五赛季的巴塞罗那不仅在荣誉上达到了巅峰，更在足球历史上留下了浓墨重彩的一笔。他们的成就是对足球艺术的最高赞美，也是对团队精神和个人才华的最佳诠释。在巴塞罗那的王朝时代。 梅西就是如日中天的国王，统领全局；苏亚雷斯像是深不可测的魔王，以其狡猾和力量令对手畏惧；而内马尔则是蓄势待发的王储，具有难以预测的天赋和潜力。在二零一四至一五赛季，内马尔的表现尤其令人瞩目，他共出战了四十七场比赛，攻入了三十七球，展现了前所未有的高效率。 特别是在巴萨以二比零战胜皇家社会的比赛中，内马尔首开纪录，这是他当季第十三次首开纪录，甚至超越了梅西的十二次。在那个赛季，MSN 组合以他们的强势表现席卷了整个欧洲足球界。他们每一个人，无论是梅西、苏亚雷斯还是内马尔，都具备独自突破对手防线的能力。然而，他们并不满足于个人的荣耀，而是更看重团队合作精神。 他们不仅个人技术出众，能够轻松带球突破和完成射门，更难能可贵的是，他们愿意为了团队的胜利牺牲个人的得分机会。在有机会自己射门得分的情况下，他们毫不犹豫地选择将球传给位置更加的队友。这种无私的配合和团队精神，使得 MSN 组合成为当代足球界最强大的攻击组合。